去未来，时间做主我的古灵精怪，想趁现在把世界装进脑袋，想回过去，让没发过的疯不再留白，别说拜拜也别发呆，光都亮起来，我们总是在期待未知的未来，往往忽略身边眼前是最给力的安排，每天每天因为你在心跳都加快， Be your light， 你是无可替代，不用再去猜，每天每天每当窗外阳光的色彩照过来，你就是我不可抵御的精彩。虎哥，早上好。你好。哎呀，咱都相处一晚上了是吧，也一起看星星了是吧，怎么说也是兄弟了，来握个手。高门，握个脚也可以。哎，你好。呵，真乖。呵呵，不怕了？我也没怕过来，人比你好相处多了。哎呀，训练去了。嗯，高斌，训练了。高斌，别睡了，都几点了？真的是。没睡觉。咋了？你自己看吧。贝贝，吃口花生吧。妈，那你吃一口。昨晚过得咋样啊？还行吧。先是品尝了葡萄汁，然后吃了糊肘子，接着和村民们签字合影，最后还献歌一曲。你这一个人整挺精彩啊。你们到底咋了呀？我和贝贝偷跑出来，被我妈知道了。米佳跟贝贝吵架了，还有高老师昨晚又喝大了，结果耽误了小文的训练，高阳现在还生大气。哎呀，那高老师这次确实有点过分了。师傅停车。高阳，高阳，高阳，不是，你看看他，这就是高斌，你还让我信他，我咋信他？行了，先回去吧，大家都等着。我不想跟他一个车。不是你不信他，你可以信我吧。信啥？我说了，我能抓住这次机会进全国比赛，我就一定能做到。不是，我就是看不惯他。我知道。你看不惯别人，能不能先把自己的事情做好？期末考不是说前进30名吗？能做到吗？那必须能啊！我又不是高斌。行，我等着。走吧。好了，怎么回去啊？
咱究竟是啥酒啊？哎呀，小文，训练了。混！哎，小文，那个，对不起啊，我不该喝酒的。三舅跟我说，就两杯，这两杯变成四杯四。没事，高老师，没关系。小文，你是要去训练吗？我陪你去，咱们开始第二阶段训练啊！你等我去啊！我鞋上哪儿去了？哎呦，我鞋呢？鞋跑哪儿去了？我马上就好啊，小文。不用了，高老师。我马上就好啊。该怎么训练，我都知道，我自己去就行了。高老师，我真没事儿，你不用担心我。小文，那天三舅跟我说我跟高阳他妈离婚的事儿，我心里吧就觉得特别难受，我觉得难受吧就多喝那么几杯，真对不起。要不咱去训练？不用了，您还是看看高阳吧。洋洋，洋洋，拖地是你该干的活吗？啊，那我学习去。站住！都玩两天了，现在学不晚呢。那我拖地。回来。行了啊，不爱玩吗？玩啊，嗷嗷玩！你玩到18岁，咱们就断绝父女关系，行了不？爸，你别，我错了，我不应该跑出去，我更不应该把豆豆一个人扔家里啊。人豆豆不用你管，人每次考试都双百呀，你呢？我期末考试肯定能前进30名。这你说的啊？你要做不到，这暑假难过。放心吧，爸，我一定好好学。喂，喂，你谁啊？你说话呀。谁呀？不知道，打电话过来也不出声。佳儿，你说能不能是贝贝想跟你道歉，他没好意思，那你就主动点呗，是不？行，下课前说个事儿啊。咱们这个分班呢，也实行了有半个学期了。那我知道有的同学有怨言，觉得说有了火箭班，那别的班就是差班了，不是那样。啊，那不是学校的初衷，学校的初衷是让大家有针对性的学习啊，最终都考上大学，对吧？大家好好用这次机会证明一下自己，好不好？
作起来，对不对？你们争取考好，说不定咱班就是火箭班了。加油，小哥。吴老师、啊。哎。老吴还真敢想，还把咱三班变成火箭班，咋的？人其他班同学不考试啊？哎，主要是咱班的同学都不争气呀、啊。要是一个个都像我这么聪明，这么努力，咱班早成火箭班了。你可拉倒吧。挺有信心啊。哎，那必须的呀。你啥时候见我这么认真过？这一次前进30名，下一次我就进火箭班了。你要真进了火箭班，我以后天天陪你打游戏。你说的啊，回去准备好被我虐吧啊，好好练练你那。干啥呀？策划。妈，你这脉搏跳挺猛啊！一边去，我瞅着呢。行了，那不还有一个呢吗？你俩的成绩要是加在一起，肯定能进火箭班。加油。哦，干啥呢？别整这没用的。那咋整啊？我要是进步不了30名，我就完了。出去聊聊。聊聊。蜀道难，登高。一语兮，危乎高哉！风急天高，远小哀。蜀道之难，难于上青天。入青沙白。行了，赶紧的。严肃点。知道我在想什么吗？我猜测呢，你可能在想我想的事情。凭自己的能力，可以前进30名吗？那我要是能的话，那我捞啥呀？接下来我要说的事情，可是很需要勇气的。我这里除了勇气，什么都没有了。这次期末考试必须拿下！这就对，真的，要的就是这个气势。加油！加油！有目标是好事，好事，拿下，拿下！莫杰德，来，是时候见证勇气了。想要战胜考试，需要的是团结、胆量和坚定的执行力。被分在不同的考场，但总有一个人会遇到自己人。遇到自己人的人，就要负责把珍贵的答案给带出去。
咋了？那流鼻血了，老师。拿凉水浸去。快点的，答案呢？你没瞅着答案呢？没有啊，你到底放没放啊？你不是废话吗？我为了给你抽，我就那么一份答案都给你了，我自己啥也没抽上。我搁那偷半天了，啥也没有。你要是放了，那答案去哪了？我哪知道？你是不是被老师发现了呀？不能吧？不是高阳，咋这么笨呢？我唯一一份答案喂到你嘴边，你都吃不上。是我笨吗？你不会被人跟踪了吧？不可能，我出考场，我左顾右盼，我又往后看的一个人都没有，我一个人出的考场。完了完了！为了等你那答案，我光画画来着，后面都是乱写的。我也是啊，我这回考的还不如上回呢。考的怎么样？挺好的，你呢？挺好的。你呢？考的咋样？我考的不怎么好。啊？挺难的这次。哦，那啥，难的题目我们都是瞎写的。啊，对呀。那啥，咱俩刚刚对题对到哪了？啊？你那一道大题是怎么解来着的？我哪会写大题？我这么紧，走。上课呢，老师不是说了吗？对，奇变五不变，符号看象限。奇变五不变，符号看象限。哎，对，是这么说的吗？对，他不是说的一平方米高于三吗？啊，高五是不？对呀。啊，走快点，走快点。哎，小文，你知道这是啥意思吗？好像不是，是怎么？这啥意思啊？谢了，都给你了。都给我？我跟你说，就前两天你嫂子骂我了，贝贝不在家，豆豆要开啤酒喝，说都是跟我学的，让我也把酒都扔了，你知道吗？那你要不要？你想知道家里矛盾是不？不要，我扔了。什么买的？结婚那会儿剩的。喝过不？新的。要不？咱俩尝尝啊！哎呀，你想喝你喝，甭带我。哎呦喂，这为了小文够拼呐，都戒酒了，不能再喝了。四十多岁的人了，得支撑起来，要不然孩子们可瞧不起我了。周末的时候我出去一下，你帮我看着点家啊。你又干啥去？甭管了。
来来来，饺子来了。嗯，来来，饺子来了。嗯，哦，好烫啊！哎，你还喝呀？这身体不要了？哎呀，快吃，少喝点儿，软化血管。你再舒服了，斌子把酒都戒了，这扔了多浪费呀！你别不信，高阳，你爸这次是真戒酒了。哼，他哪回不是认真的？吃饺子。哎，干啥呀？这不要命了？这怎么样？我这酸菜饺子好吃吗？嗯，特别好吃。常姨，嗯，这个馅儿是怎么和的呀？我跟你说，我调的这馅儿真是有个诀窍呀，要多放花椒水、葱姜水，然后拿着筷子使劲和和和。你等到那个馅儿慢慢慢慢哎胀起来，然后再包，它就好吃入味儿了。哦，你倒学着点儿。嗯，还胀起来。嗯，这小文就客气客气，还真交上了。要不这样，你到学校来开个班呗？咋回事啊？这是啊，这不让你喝酒，咋那么多废话呢？高阳，你多吃点哈，你爸明天就回来了。哎，对，那我现在再去给你们煮点，你打包带走。谢谢常姨，谢谢娟姨啊。不客气啊。吃下去了，香。那个，这次期末大家考的咋样啊？啊？还行。哎，小文肯定没问题的。我说的是，剩下这两位呢？嗯，这火腿肠不错。多吃点。你们两位呢？还行，还行。啥叫还行啊？能前进30名不？没事，校长，我回头多做他学习。这样，你先好好学啊。啊。豆豆啊，慢点吃啊。高亚军，这多少年前的球了，你还吃？来来来来，赶紧坐坐坐坐坐，你坐坐坐坐坐，哎，别动了。哎呀，张冠军啊，我是发现了，这么多年过去了，你依然那么帅啊！啊，别坐，快坐。哎，我说你咋来领养了？哎呀，边吃边唠啊啊，行。服务员，上热菜，喝点水。哎。这长春安做饺子最好吃，他刚刚教你的做饭词汇没？我跟你说，明天我就得看到一模一样的啊！有什么事要跟我说吗？都说了，学会没？再好好想想。嗯。哦。该学习了。这次考的到底怎么样？还行吧。那为什么贝贝那么伤心呢？贝贝啊，贝贝，贝贝那个，贝贝他考的没我好这一次。那啥，我去安慰一下他，你别进来啊。贝贝，贝贝，怎么样了？你没事吧？我完蛋了！不是，贝贝，你别哭呀。那啥，你爸要是揍你，我就替你挨揍。
不是你别冲动啊，贝贝，那啥，那个，我替你去改分去。大哥，我偷卷子去过，我过来就上来，然后把你爸那教处的钥匙给顺出来。高阳，还是你好，那你快点上来啊！偷卷子我就不跟你去了，偶尔。啊，你别去了，我去就行了啊。哦。哎。秋文，这你是从哪弄来的？这个字好像像贝贝写的。这孩子怎么能作弊呢？我去说说他。好啊，那我也和金校长说说。我错了。错什么？我不该作弊。是不是这次没发现，就打算下次继续啊？是不是下次成功了，以后都这样？我这不是为了让你高兴吗？我答应过你了，要进步30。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？我是要你努力，不是要你作弊。你努力了没有成绩又怎么样？我不要你偷来的成绩。对不起，小文。我没什么好说的了，你自己看着办吧。就是这么个情况，老张，能不能看在多年老同学的份上，帮我这个忙啊？哎，我就知道，你请我吃饭没好事。说啥呢？咱俩多久没见了啊？想你了，那捎带手，帮个忙。想我了啊？毕业这么长时间没联系，见面就求我办事。我的情况你又不是不知道，离了婚，自己带一个孩子，要钱没钱，要啥啥也没有。再看看你，省队大教练啊，光鲜亮彩，我经常在电视上瞅见你。哎，行，你这事儿有点难啊。不难能求你吗？行，我琢磨琢磨。行，边喝边聊吧。行，随便喝啊。好。我就不喝酒了。什么情况？戒了。啊，合着你求我办事儿，你戒了，那这饭没法吃了。哎，别，喝不喝？Thank you.
高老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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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不是说你不喝了吗？这又是咋了？小白，我对不起你，我之前不靠谱，但这次。就会道歉，道歉有用吗？我们要不抓到你，你会给我们道歉吗？不是小婉，关你啥事儿？管好你自己吧。正前方等着我发亮，一路的星光多璀璨，陪伴着我闯荡，把梦装进胸膛。我不怕沿途风景有多荆棘，我不再逃避，也许我命中注定翻山越岭去心底的憧憬，让梦想扬帆远航，让青春不留遗憾，就算是跌跌撞撞遍体鳞伤，有我在身旁，让风光找到答案，让勇敢乘风破浪，我用飞向未来的翅膀，